要看到嘅最后一幕哦，妈妈真的很感动。因为妈妈想到讲，好像拍戏过程挺辛苦的，给那样的情形哈。给你讲个个影片爸爸，好个个。很有请神秘嘉宾。哇，不是吧？我能做的呢，我是尽力的陪伴他，因为我希望他可以把自己更好，越来越好。对，什么事情尽量正面去想，因为我们责任非常重大，对啊，需要好好的努力。神秘呀，妈妈超好哟，今天我唔超哟。去找个打起。打点水。他这边这些水有准备的水那一种。哦，这个水不好吗？不是，那个水可能会更好。哦，那个水更好。点不要太多奶，要快吃哈。看大嫂忍不住会讲，不用穷。这个有时候多吃几口，真的越吃越凶。阿婆的味道。对 ，MVMC 啊，就会用来好朋友，炒的呀，大家叫他生奶粥的东西，还有阿婆